由贾静雯、孙欣等主演的电视剧《浓本多情》在广州举行新闻发布会，片中一干主演几乎悉数亮相，唯独依旧不见贾静雯的身影。据孙欣介绍，贾静雯目前依然留在美国处理离婚诉讼，努力争取女儿吴桐妹的抚养权。而《浓本多情》拍摄期间正是贾静雯婚变消息传来之初，因此孙欣介绍，拍片时贾静雯就经常容易情绪失控。他的孩子离开之后，那场戏是就我跟他，然后他现在他孩子的那块布的时候，我看到他的情绪完全就是其实挺失控的，包括 NG 了好几次，他甚至他失控的不知道怎么去演，他没有办法去面对这个事情。